伦敦鲜色表下意，做支点交效落大事，完全系老道经验。如当初时光可变，红魔鬼一早变天。凄美有中受意，成就了风味单词。电脑也播着陈旧画面，他故事记过上面，那曲发的少年只有怀念，今天不再插条辫，尽那记昨日还未枯竭，攻守到我那缺点，我等了一百场，忽已明白。打比前碰面，回到你手边，草原里刻不知。当年曼城都有谂过买卢卡古，好彩冇买到。仲需唔需要前锋咧？曼城唔使啦，而家仲要唔要中坚咧？其实而家最强副添噶啦，最认真。像我晚昨日其实苦甜。